今天还是准备出发了，虽然说天气预报下雨，但是现在也没看到下雨，而且一直在这个地方感觉有点待腻了，快递什么的也都到了。今天准备就直接往重庆那边骑了。这地方还是挺不错的，这几天经常就是把自行车放在那里，然后自己就坐公交车到处去玩，然后东西也没丢啊，什么胎也没爆啊，很不错啊这地方。然后晚上睡觉，只要过了凌晨也没人会打扰。这地方的交通也非常方便啊，就你坐车去花果园、去黔灵山公园、去那个青岩古镇，去玩一些什么地方都基本上都可以做得到。给这个露营地打分打个7分吧，挺不错的一个露营地。早餐吃的这个酸辣粉10块钱，我对面这个人吃完了他走了，他还剩了一个小笼包，直接夹过来尝一尝。这小笼包特别贵啊，10块钱一笼，10块钱一笼的小笼包。味道非常好，它这个豆浆也没喝完。自己用这个吸管喝的，干净又卫生啊。刚才在店里面没好意思说啊，这个豆浆完完全全的是假豆浆，没有那种豆子磨出来的味道，感觉是用那种粉冲泡出来的。兄弟们，跟大家解释一下为什么又出现在了这个地方呢？就是我吃完那个羊肉粉以后，然后就走出那个店门口的嘛，然后走了一圈，不是在找那种快递店嘛，然后碰到一个大姐，她说要不要住酒店，她一开始说50块钱住不住，然后我说不住，然后她说40，我又不住了，然后她问我多少钱，我说30块钱我就住，然后她就说可以，我没想到会可以，然后我就跟她说让我跟她上去看一下，房间很干净，卫生间带卫生间，然后我就跟她上来了，发现还可以吧。然后就决定住下了，感觉天色好像有点会下雨的样子，然后再加上屁股又开始有点隐隐作痛了，然后想着，住一下吧。其实还可以啊，比之前那个就是在那个10千线吧，那个地方40块钱的要干净不少。这地方该有的东西都有啊，我给大家看一下吧。这个洗漱的用具都有啊，而且还是一次性的这种毛巾，用心了。而且它这个床，它不是那种包浆床，就一摸就能摸得到的，不是油腻腻的。而且在床上放了一束玫瑰花，虽然说是塑料的，挺有仪式感的。然后床的这个房间的空间面积其实也并不是很大，但是这个厕所的空间挺大的。非常好，然后这个就是房间整体的样子的，虽然小，但是有一点温馨的感觉吧。好，兄弟们，现在洗了个澡，然后出去拿了快递，一共拿了4个快递啊。给大家看一下，首先就是这个什么奥特曼衣服，当时买的时候想法是。穿的特色一点，穿的有点那么搞笑一点吧，但是现在感觉穿上像一个小丑一样，而且好像买大了，特别大。然后第二个就是一双这个升级版的拖鞋，这个是那个耐磨的底子的一个拖鞋，就是升级版的。我靠，哇靠，这什么锂电啊，还断电了，这种操作。刚才录着突然没电了，然后跟大家讲一下接下来2件吧。接下来2件，一个是一次性的内裤啊，买了5条，不穿内裤骑还是不行的。还有这个是什么来的？
好像有点忘记了哦，对对对，一副眼镜，也是墨镜吧，也是为了当时想着，能够增加一点那种感觉，戴上墨镜感觉很有感觉。我之前带了一副出来丢了，而且还有一个作用，就是当时想着能骑很久的，就是长下坡的时候有蚊子会撞到眼睛里面，然后戴上这个就会好一点。然后就先介绍到这里吧，这断电了。那么今天就这样先发一下吧，明天如果一早上直接不下雨的话，我就直接开始骑了。然后还有这个鞋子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磨损非常非常的滑，这鞋子穿在身上都不知道摔了几跤了，这鞋子。